老林里，80岁的唐大爷在这里养了一辈子的蜂，种了一辈子的药。他现在依然舍不得这个世外桃源，不肯下山。我儿子都哪年都喊我，等说岁数大了，不养了，怕的是等说万一得个啥子病，死到这儿你没人晓得。哦，就是烂了都没人晓得。哦，如今的蜂蜜市场早已凉透了他的心，他依然舍不得这里。我说的今年你来了，我们地本上还是有点希望了。你们不来，我们根本就把这些就没打上眼了。我们步行到这个地方，足足花了5个半小时。这里还有1只猫、2只狗、3匹马，还有古老的马灯，还有古老的石器。请看《元宝山的蜂农》第1集。朋友们，我们今天早上是刚刚5点。我们就要开始出发，因为今天我们的路程比较远，大约行程是5到6个小时，所以说出发早，天就比较凉快。哎，这是你监控是吧？你回头把这个视频可以传给我吧？回头把这个视频可不可以传给我？可以啊。这一路的景色很美啊，但是现在天还没有亮，拍不出来。哎呀，现在开始爬坡了，一旦爬坡就有点夯气，累人了。哎呀，累死了！你看，这是5辈子花，哇！你看周围的环境，我们现在就是直上啊，累死了。负重20-30斤啊，拍摄的东西、吃的东西、充电宝，加上无人机，哇！我真的是累得不得了了，现在。这个才陡啊，这个坡太陡了，从沟子往上爬，看周围的大山，眼看我也就跟不上队伍了，哎，我休息刚着。你们走太凶了，走得1个小时没有歇呀。啊？高头有个平沙。高头有个专门歇气的。哦，好。这儿还种的菜籽。这儿果然有一个棚子，不晓得是干啥的，肯定是种药的，或者是养蜂的。这儿是也是哪个在养蜂吗？就是看嘛，他今年没管了。没管了。这个蜂场也好，比如人家5年是这儿管，现在没管了。哦，他建成自己拼的那种蜂巢是吧？没管了。没管了，今年看都没来看。谈不好嘛，没来看啊。就是销售不好是吧？他都不上心了是吧？不上心，今天看没来看嘞，招蜂子没来招嘞。招蜂子没招？没招。有没得就算了是吧？哦，这儿还安的监控呢。这儿还有信号吗？安这儿的监控。这儿还有信号。这儿安了监控。嘿。那还挂好这儿还有信号嘞。都有，这一坡把上都有。这边桥那些个。这些坡把上都有信号。有。嘿哟，那我是第一次走这么远还有信号。还真的，你看。走了好远点点。还真。这才走了好远点点是吧？这儿没好远哦。这还没好远。还远得很。还远得很啊。那是还远得很。好。还有个最高的一个地头，你要去看不？几条马。去不去啊？没得干的。可以去一下吧，可以去。去下去。远哦，高哦。高是吧？高，但是从那么去要近。基本上跟我儿是平起的。跟你那儿拼一样高是吧？一样高，但是要转了又要，但是又要转了又往上拔是吧？要转了往上拔，它是另外一批山。朋友们，我前几天走的蜂场啊，也就是说，它最起码一个平路过去又缓冲一下上去，一个平路又要缓冲。今天我们爬那个坡啊，直接就是刚开始那一节有点平路，上来就一直就是直线往上爬这个。确实呢，我们走了1个多小时，接近2个小时了，在这儿才歇第一次，真的是非常艰难，非常困难。我为了找那些纯正的找了那些销售的味道，
也是非常认真的在做这件事。像我这样的主播，我说不是偏嘴的话啊，应该是少得很了。朋友能够看到这个地方，能给大奎点个赞，支持一下，感谢感谢。今天不了走4个小时，今天要走一天，今天不了走4个小时吧？不要今天至少要走到5、6个小时。 5、6个小时啊！ 5、6个小时都不得行。你走你们儿子转又走朋友圈，而且走哪儿转来一走，那个嘞？今天要走12个小时。来去要走12个小时啊！就是。为啥走12个小时？嘿，那我们就干点歇哈就走啊！啊，是这样去。哎呀，要走12个小时。按我的方式的话，我估计我要走这一天了，估计要走。要走一天啊？啊，还是要走一天哦。走一天啊，就我们早上黑夜间我还把饭出去啊。啊，转去吃饭去。转去了肯定要吃饭了。转去，我们也有啊。啊？我们哪个煮饭？我儿子这要提前回来。啊。只有我，他也找不到那些路。啊。哦，这儿是个水井啊。哎，专门喝水的。专门这个瓢瓢喝水的。喝水的。在哪儿？在哪儿有呢？把个揭开，把个盖，那个眼儿的一揭，那儿有个洞。这儿是啊。哦，这儿。水凉快嘞。凉快啊。拿这个水瓢。哦。随便涮哈。随便涮一下。凉快嘞，这个水。哎呦，喝下水，喝下水。这个水好很。哎呦，这个水真好。这个水很凉快。这个水已经好多年了，嘎。哎，这是还把几百人了。嗯。你过去讲这沟里有80几户人噻。他几十年前这个有人住噻。嘿。这儿还有80多户人这沟。这沟有80多户人。哎。现在都没住了。现在都没得了。哦。都涨下河。涨下河了。哎。涨下河了吧？我们都记得火车那都死了涨下去。哦。哎，那死的多啊，那这个。死的多。可以死的多嘛？多年是好多人。因为啥子呢？因为是生活片。生活片。哎，啥子大集体火食堂的。哦，大集体伙食堂。啊，那是就是营养不良死了是吧？都是一起的嘛。饿死了，一句话说完。尽是饿死了的。都是饿死了的。哎。这个是厚薄树嘎。我说今年厚薄、黄柏都涨价了。哎呀，这个厚薄好得很啊！这个厚薄树还是有好大啊！我以前看过，后头有一块厚薄，那不这个好得很。比那还要大些。你看去看都看得到。后头有一块厚薄，主要不通路，那通路不得。我去了好多地方，那些老太爷他们都不想养了。他说我这老了是啥子事啊？他说，哎呦卖也卖不出去。就是卖不出。哈。是卖不出去。主要是卖不出去啊。啊。你们这儿也淡了心了。哎，我们这儿你们这都淡心了。都淡心了。就是才想看了，反正人家管没管嘞。你看都没得看。看都不看了。也一直没来看过。招风吃风咋想也没了。这太艰苦了。不是卖不出去，昨年他没卖出去。卖不出去。他卖不出去啊。嗯。昨年他都没卖出去。都没卖出去。很多老太爷见了我，他们都看到了希望。他说：“这你只要年年收，他说我都当来回是要做了。”他说：“一点。”你当回事做这个年很好，这日堂好还是可以。随随便便一个蜂场嘛，别是活没得问题，是吧？啊，这别了他们喂蜂子。哪个别的啊？那后头去嘛。那个山前。那个山头这儿顶了。最远那个山。最远那个。啊，有个刘公园这儿。好，就是那里啊。哦，他会喂的蜂子。哦，天呐，那得走好远了，嘿，朋友们。所以说，那个地方山得宽啊。你看嘛，那个都山好宽啊。那你们这搞头这个药材基地也是上100年了？没得100年。哦。应该有50、60年了。哦，种药的历史有50、60年哈。哎，有50、60年。哦。以前2年他都在后头打金矿嘛，他就不。哎，打金矿到有几百年的。哦，到有几百年了。这里面打金矿有几百年了。哎，几百年，这个金矿多。我们那起。这高头金矿多吗？那个到处都是挖洞洞啊。到处都是金矿洞洞。哎，金矿洞洞。哦，那里面你们看到的黄金没得？我们家有人整的。有人整过。现在都有人整的。现在不敢整了。现在不敢整了，嘎。几百年的矿洞啊，金洞啊。它的品位就非常高，因为那个时候它的冶炼技术不好，晓得不？它如果品位不高的话，它不整。这个的金洞多得很。一般的有明金存在，它才去开发。像古时候。主要明金还有氧化金。明金啊，氧化金哈。氧化金。
快看，好陡的坡，这个得了哦！哎，我们还要走那高头我手指的最后那一批山。哎，最后那批山对吧？哎，最后那批山还没走拢哈，还有一个最后一个风场。不，哦，最后那批山就是我们了。就是你们了是吧？哎，哦，那又等于说又走这批山要倒转来。走这，我们从从这边这批山那就是。就是等会儿转个圆圈儿。哦，那边有路下来是吧？那边没得。哦，那边个路不通了，原先都有。八叶瓜。哦，你看这树全是八叶瓜。八叶瓜的。哦，这一林全是，看到没有？哎。好多八叶瓜。哦，这上面，但是我还有一个呀，它可能还不得熟哈。不得熟的。哎。硬要拔一件。硬要拔一件。那个的房子在哪儿看？哪里啊？那地方。哦，我看到。那应该薄红梅皮。那儿有个棚子是吧？那房子就是的。那是你的啊？哎呦。是他的。看到无走到苦，朋友们，看你这么近啊，你看实际上挺远的啊，最少还要走个1个把小时。哇，朋友们，我们经过了2个多小时哈，接近3个小时，我们来到了第一个风场，马上要走第一个风场去看一下。这个风场相当于路过，嘎，相当于是路过。唉，今天我们走的急哦。要是不急的话，走3个多小时。啊，这个红柏树原先，这红柏花好那个，今年枯的。哦，这个就是黄柏树哈，垮了的。今年垮的。今年垮的。你卖了好多钱呢？卖3万多。3万多。还是可以哈，黄柏树这几年。这都是黄柏树。啊，黄柏花，蜜源相当好。这边的红柏树多得很。黄柏树多得很啊。到处都是啊。哦，你看那高头都是开得黄啊，开得黄山了。还都是树，山树。你要看房子就这个屋檐儿还有一家子。哦，我今天跑到屋檐那高头去啊。今天就要走到那儿去。哦，那还要爬。那儿还是个矮的，还有一个比它还高点。还有比它还高点。还多爬一个，在那儿爬1个小时。那是比它还高。那得往上爬，要爬好久了。爬1个小时啊！就爬到这个程，等它走这么个程度。天嘞！这我们今天的路程才走了一个果杆都没得。没得嘞。啊。还你这有格子箱啊？有啊。也从张博士那儿拿过的啊？是。就今年发的。几个这个格子箱就是拿蜂蜜给他来拿蜂蜜换是吧？哦。最便宜的就拿蜂蜜换。有几个格子箱啊？你今年？我今年好像有4个，有4个。有4个。但是我说清楚，但是我也不得收这个蜂蜜，这个也是张博士的蜂蜜哈，我也不得收。我收就是收这种老草。这个是最后偷的。哦。像这一草都做慢的。做慢了的。做慢的是吧？你的草放哪里的？最刚才看。你是就放到这高头的？刚才我这边。哦。都放到这旁边的。哦。这个是你牵的水。我牵水。有几个棒棒草？哇。嗯。我看1个2个。所以那个肯定做满了，那个4个5个6个7个8个9个10个，有13个。13个棒棒草。13个棒棒草的话，取好了的话要取个几百斤糖啊。对，200、300斤。好了的话，要是高产的话，那200多斤。不了。哎，1斤平均算20个吧，20斤嘛。我这个草有取40斤糖的。有取40斤糖的。那你这蜜源好。这蜜源好得很。这全是大山啊。取40斤糖。取40斤糖。那这一串都是大山。这全都是大山。取40斤。这个也是棒棒草，这都每个草都做满了的哈。这个草做慢的。做慢了的。这个草做慢的。哦。这个草跟那天他做的么做看，在门上来点蜡色子。那你哦，门上点蜡色子。这个都是他点的蜡色子。我看哈。那天没法做看。哦，这个白的是吧？你问啊，这个是点的蜡色子。哦，点的蜡色子啊。这给做闷了没法做了。里面做闷了没法做了。风这样出来热很了，就竖到这个门上，这一团团都竖的是。全团团都是啊。哎呦天嘞。这蜜源好很。蜜源好啊。那你这个看黑熊是哪么个方式啊？
我原先就是这儿来看，啊？监控在这儿看，这儿监控，哦，哪儿能安的监控？安监控是吧？报警。嗯，哦，我原先操课这一环叫黑熊给我办的，黑熊给你办的，这课是的，靠这儿里的哈。课这儿那个台上的，哪儿个台子上的？原先靠那儿大的棚子，哦，这几年就没哎，这几年长跑嘛就没管了，没管了是吧？棚子都撤了。这个棚棚都撤了，哦，原先都是大的棚棚这一行，原来大的棚棚。上行就课上草课这一行，黑熊班就在这儿办的。哦，这个现在主要糖不好卖，糖好卖是。我来糖了哟。大起来你看我还有好多空草啊，二下子。哦，空草还多。那一个我的都还扣好多，二个我的还装了9。挨我的扣了好多啊。挨我那边挨我多还装了9盒，今年都还装了9。今年装了几盒？今年装了9啊，看没去看有一盒叫黑熊班的。哦。还是办了哈。办了一个。我们经过接近3个小时的行程啊，我们走到第一个蜂场。这个蜂场呢，它是由于销售以前的蜂场是比较大的哈，你看我身后啊，这片以后全是蜂场啊，主要是销售不出去，家里还有几百上千斤陈糖卖不出去，这是没得心思淡了心了，所以说他今年只养了10几盒，只养了20几盒啊，所以说这个呢，今年呢我们来到这个地方呢，也主要是第一个是为了寻找小时味道，找这种真正的蜂蜜，需要找这种蜂蜜，需要亲自去把关，所以说我这个对于这个蜂蜜这块啊，我要求是比较严格的。加白糖把这些害了，把这些整了。主要是加白糖把这些人把你们害了。是，确实为了寻找这种小时的味道，特别不容易。我们今天要去看几个蜂场？今天有4个。啊，有4个蜂场哈。连他这儿一个啊。哦，要连他这儿4个。朋友们，我们今天呢要去看4个蜂场，但是我准备就是发4集视频啊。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